嗨，大家好，我是卡洛斯。在这一年我做音乐播主的时间，我在网上有几个学生，他们都很认真地跟我学填词、唱歌等等。最近呢，他们对作曲啊、编曲也开始有一点点的兴趣。可是今时今日，我们作曲啊，必须靠一些软件，而这些软件我以前都说过了，多数是五线谱的。那究竟有没有简谱的呢？今天我们来谈谈这个话题吧。其实在很多年前，卡洛斯已经在学校里面为乐队作曲啊、编曲啊，或者是做一些配器等等的工作。因为在中学校里面用所有我们用的乐器啊，有西乐的乐器，也有中乐的乐器啊。那这个是总谱，你可以看到很多不同的西洋乐器当中也有一些民乐可是现在出乱码了这个应该是二胡，这个应该是笛子，还有琵琶、中阮等等。对那些玩器乐的同学来说很简单，比方演奏长笛的，你看看长笛的谱子 Adipa Fruit， 你应该很简单可以看到他在演奏什么呢对他来说没有困难的。可是假如你叫这个二胡的同学看这一片，他一定觉得很困难啦啦哒滴哒哒哒哒哒哒。所以在那个时候2006年呢，跟现在距离16年呢，那个时候也有人就怎么样把这个五线谱变成简谱让他们来看。最简单的方法肯定就是我手抄一次。好吧，那这一遍做例子吧。这个在一小调是啦啦，这是两个零零，啦拉过来 ，so mi re do la do so， 还有加一个中音，还有个二四。拉多拉就变成拉多拉，四拍，再要四拍。那我要每一遍做这样的翻译工作，我的二胡同学才能够看清楚。后来我再找有没有这样的软件可以把这个五线谱变成简谱。有是有的，但那个时候还是不怎么流行，找到的都不是很好。所以最后来我采用的方法是教我的民乐学生去看这个五线谱。可是最近呢，我在教我网上学生呢，好像大海啊、阿英他们呢去看谱子，我觉得教他们看五线谱不是那么实际，不是每个人年轻的时候都从学习看谱开始的，所以为他们来说能学好看简谱已经非常好了。而且我自己也有需要是把一些我自己改编的歌曲也用简谱打出来，反正所有流行曲现在都是用简谱来写的。我在淘宝上看过简谱软件是有的，但是他们都只能用简体字。可是我在香港工作，我更多需要是繁体，简体的软件在我的电脑是安装不了的。最后让我找到这个人人钢琴网，你看到的是繁体的，所以应该是有繁体的软件的。那它2017年有一个更新版的 EOP 简谱代词，而且是免费的，所以我就拿来安装了。它的版面是这样的，你可以自建一个乐谱3345在简谱就是咪咪发嗦5321123比方我要打一个三变成一个拍半还有一个半拍，还有一个两拍，对吧？蛮简单的，调子可以在这里改变了，变左等一支，还有这个速度可以变成90吧，改这个音源已经好了。我又把它弹出来。
你也可以在这里叫和尚吧。啊，第八度。这两个我要把它降低。那我的曲变好了，我们一起来听一听吧。用这个方法，我已经可以达成我的简谱了。可是啊，16年前我已经做好了谱，能不能变成简谱呢？答案是可以的，你就要打开，找这个 MIDI，又看我刚才做的二五谱子吧，在这里啊，MIDI，这个二胡拿出来，哎，已经变成了简谱了。所以现在软件真的比当年呢，简单很多。现在我更可以啊，用它来啊，把我以前改变过的歌重新打成这个简谱啊。大家肯定记得我第一首改编的歌曲是可可托海的《牧羊人》，do 等于降一啊，120，好吧，我们播一起来看。深邃的夜，雨点轻打我面。眼角泪印埋藏着我思念，还有不单是这样，你还可以把它打印出来啊。好了，现在我已经把它打印出来了，就是这样的一个谱纸，你可以拿去画布、画表。假如你好好利用这一个软件，还可以变成你学习音乐的工具，因为有一些旋律，假如你唱不来，你可以把它打进去嘛。拉提啊。哆嘞咪嘞哆提拉提哆提拉提哆嘞咪嘞哆提拉提哆提拉，你不懂怎么唱，就让这个软件教你怎么唱吧。提哆嘞咪嘞哆提拉提哆提拉，其实这个旋律就是我准备填词的一首歌。潇洒走一回，拉提哆来咪来哆提，拉提哆提拉的旋律，你不懂怎么唱，可以把它打进去，让它来教你。好了，今天我介绍的软件确实是好东西吧？希望你都觉得有用。今天分享先到这里了，我是卡洛斯，喜欢我的视频的，请你关注、点赞及转发，再见。